啾，你今天要叫阿宝啊？你怎么知道我们家有一只阿宝？阿啾，阿啾，叫姐姐，姐姐，你们要叫姐姐啊？阿啾，阿啾，来，要不要上来？不要哦，要姐姐啊，不要妈妈。来啦，好不好？上来，不要哦，还不要？怎么不要？我来看一下，要不要？换位置。哎呦，来了。